是何居心啊！祖母寿宴吵吵闹闹，成何体统？闭嘴！侄儿，都熟了。此事我已知晓。那既然知道了，就把女军发落吧。这祖母寿宴，木偶戏没看上，倒看上了一桩悬案。我看，这是有人存心要我们魏家丢脸。有何悬案？这明明就是乔女早有二心，想借坏种，让我们魏国遍地恶殍，不顾百姓死活，蠢蠢的恶毒。你笑什么？我在笑。如果你跟我说，这乔女要毒死我全家，我都信。但我绝不相信，她会坑害百姓。起来。太夫人，玉楼夫人前来拜见，请她进来。是。也请朱氏过来见客。是。祖母有客，那孙媳就先退下了。你留下吧，没关系的。按照辈分呢，她应该叫我外姑祖母。在她幼时，曾经和我非常亲近。好。侄孙女娥皇拜见外姑祖母。快起来吧，看座。谢外姑祖母。听说你夫君病重，我只不过是过寿而已，这么千里迢迢的你还过来？外姑祖母，娥皇虽在边州身为女君之位，却也是处处受制于人，如履薄冰的。每每思及幼时，外姑祖母对娥皇很是疼爱，今年更是思慕心切，这才贸然前来，为其未扰外姑祖母清静。如果想散散心，那就安心住下。多谢外姑祖母。啊，这位便是仲林夫人乔氏，照料内外非常周到。早就听闻微侯夫人有玉日之华之貌，今日一见，果真是令人倾心。方才光顾着同外姑祖母叙话了，是我的不是。在此，向妹妹赔不是了。往后若有机会，还盼与妹妹多些往来，才不负我今日之一见倾心。玉楼夫人谬赞，我心一头。妹妹不必见外，我幼时便与微侯一同长大，你可唤我阿姐便是了。玉楼夫人如今远嫁边州，贵为边州女君，妾年纪小，不敢坏了规矩，还是唤您一声玉楼夫人吧。不敌妹妹燕州乔氏身份尊贵，乔公人质之名更是盛满天下呢。是娥皇失言了，外姑祖母莫怪。太夫人，夫人来了。儿媳拜见婆母。哎呀，娥皇，好久不见，你已经越来越有福相了，这才是一方女君该有的样子啊！夫人谬赞了，当年与君一别，没成想竟是这么久不能再见了。夫人待我一向是亲如女儿的，娥皇在边州每每思及过往，都会忍不住垂泪。当年确实是娥皇迫不得已。
瞧我这记性，光顾着叙旧，差点把正事给忘了。外姑祖母，我听闻荣郡正在闹饥荒，来时便备了一些粮食，所以我一同带过来了，就全当是外姑祖母的寿礼了，还望外姑祖母不要嫌弃。粮食并非寻常之物，这件事情必须得仲林做主。仲林肯定会收的，毕竟看在从小一起长大的份上了。哎呀，娥皇啊，你看你处处想着仲林，真是难为你了。这才是一家人嘛。这些闲话就不要说了。祖母想必也乏了，那孙媳就先回去了，改日再来侍奉。你有心了。大家也都歇息去吧。啊，是。太夫人，这个玉楼夫人看起来比之前仿佛圆润了不少。就这，她还说她在边州受制于人，过得不好。哎，之前呀，她对咱们南军照料的无微不至，还以为她有心跟南军，没想到啊，她在新都一事之后没2年就嫁去丹郡了。她也是为自己的前程打算，无可厚非。我跟她算是没有缘分吧。我瞧着，威侯那位心腹很是伶俐能干，夫人操劳了这么久，也终于能享享清福了。享福？我是没有这个福分了，只求这巧女能让我过几天安生日子，就够喽。夫人何出此言呢？方才我看外姑祖母对她很是偏爱，我还以为……你刚来1天就看出来了，可想而知，我这平时过的是什么日子。这婆母一贯强势，那巧女呢又会装柔弱，硬是哄着仲林，把我的楚玉给赶出家门了。哎呀，现如今他们祖孙2人一心，整个家里只有我一个外人了。那仲林为何不帮夫人出头啊？啊，仲林他忙，先是忙着修永宁渠，后来又是忙着给荣郡通渠，这些事儿我也帮不上什么忙，就不能给他添麻烦了啊。还是做母亲的最为儿子考虑，旁人谁都不行。哎呦，那是自然，还是你最懂我。哎呀，这回要是能在府上多留些日子，陪我好好聊聊，该多好啊！夫人方才说，威侯忙着给荣郡通渠，可我想着新都和盘邑不才刚刚竣工，为何要着急向荣郡通渠呢？可是遇上了什么难处，或许我能帮上忙呢？啊，我听说是荣郡遭了旱灾，燕州呢要运一批麦种过去，所以要通渠。哎呀，这些事我们女人又帮得上什么忙呢？奴曾和夫人提议，可以主公在衙署相见，可玉楼夫人坚持来此处。无妨。玉楼夫人，一别多年，你是微好了。你还记得吗？当年我与你还有伯公，我们常在这庭院中玩耍，无忧无虑。如今一别多年，这庭院也破败不堪，但置身其中，一切都好似昨日。是啊，的确恍如昨日。我虽然出身武山国，但幼年最快乐的时光却是同你们一块度过的。如今重回魏国，倒像是回到家乡般亲切。这魏国的确算得上是玉楼夫人的第2故乡。那日我入府，
得知外姑祖母身体康健，家中一应事务条理分明，皆是微侯夫人的功劳。乔氏温顺体贴，蕙质兰心，可谓付出良多。是啊，他的确辛苦。何止是辛苦，而我更是心疼。我听闻妹妹很受家中疼爱，一应事务从不操心。如今来了魏家，却要如此操劳。仲林，我有心相劝。妹妹料理魏家事务已属不易，而乔家与魏家恩怨纠葛，政事纷杂，就不必让她操心了。我这几日一直在想，这个玉楼夫人这么多年从未登过门，为什么现在忽然来了？女君可否说得再清楚些？她此次前来是带着粮食来的，想必是有备而来。可是我已经找伯父要了种子，若是这个时候南军收了他的粮食，那燕州的脸面往哪儿放？我知荣郡旱灾，燕州欲送麦种来援，应是妹妹欲缓和两家关系，但难保乔家人会心存歹念。我此番来，不仅是为帮外姑祖母过寿，亦是为帮危国分忧。我特意带了粮食前来，可帮荣郡赈济旱灾。这批粮食既非武山国所有，也非出自边州，只是我个人的心意，为侯莫有压力。一旦燕州和魏国联手在荣郡通衢，那必然会对边州形成包围之势。他们怎么可能就这么坐着不管？所以这个陈翔才让玉楼夫人前来当说客，为的就是不让魏国在荣郡通衢。兴许乃魏国政事，如今玉楼夫人是为边州的女婿，你我二人之间不方便谈议政事。这粮食我不能收，荣郡旱灾，各界已经出手相助，更何况乔魏既然联盟，我就不能背信弃义。是我思虑不周了。我就先走了。仲林，那个魏良，哎，就拿着这个胡妹子的东西羞辱我，还笑？女君，那玉楼夫人跟南君，那可是义故亲的。那又怎么了？那又怎么了？那，哎，咱们前脚送走一个证书，后脚又来个玉楼夫人，那女君这日子怎么过呀？若是每天琢磨这些有用没用的旧情，那这日子才是真没法过了。反正我听说那玉楼夫人约南君相见了，咱也不知道这旧情人重逢是什么场景。当年伯公走后，我别嫁他国，如今你可还在气我？彼时我也年幼，此事并非我所愿，我也是被迫。过去的事就不必再提了。现如今，唯愿玉楼夫人万福不尽。南君，南君，原
原来你喜欢这东西啊？那回头带你去街上多买几个样式。南君每天日理万机的，哪能劳烦南君操心我的事儿？还有，从小到大最讨厌的就是这种花里胡哨的东西。给南君更衣。不必了，你们下去吧。是。阿姐，成了。这么大的寿诞，必得热闹些才行。我听闻玉楼夫人善音律，今日是否有幸一饱耳福啊？微后听过，你可以问他。世元，玉楼夫人尊贵，已经不是你儿时的关系了，怎么可以随意调笑呢？啊，世元只是想借玉楼夫人的歌声，为外祖母献艺。那你自己准备如何向我献艺呢？不如世元兄舞剑，娥皇可为你伴唱，如何？太好了！若使君上了战场，定是一员猛将啊！真是声如天籁呀！多谢外姑祖母。外祖母，仙儿祝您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健康如意，福乐绵绵。婆母今天真是高兴，世元献艺，巧女又送了您心仪的礼物。我听说燕州还送了份厚礼啊。祖母先前已经看过了，燕州送来了粟麦的种子。啊？只是种子吗？粟麦是燕州富庶的根本，能以此物相赠，这份诚意，就是今天送我的最大寿礼。只不过是粟麦，这么稀奇吗？往日也不见得你对这些感兴趣。哎，仲林，你这是？哦，我如厕是吧？啊，去吧去吧，这孩子。婆母其实儿媳并无他意，只是有些好奇罢了。不如大家都在，让巧女把这粟麦拿出来，让大家都长长见识，是吧？啊！拿出来看看，我们也长长见识啊！祖母、婆母，这是燕州送来的麦种，还请您二位检阅。其实这粟麦就是一种改良后的麦种，
秋分的时候种下，1年5月即可得到收成，以解1年夏秋青黄不接之需。只是这粟麦一直是燕州独有，燕州产粮卖粮，但从来不会送种。此次借祖母寿宴，分享麦种，燕州愿与魏国休戚与共。这什么味道啊？莫非是发霉了？是啊，哼，你好大的胆子呀！啊，我今天倒是想问问你，你们乔家安的什么心？14年前，在战场上临阵毁约，这害得我们魏家还不够惨吗？你竟然拿这些烂种子过来以次充好，拿走！伯母，此次送来的麦种，都是儿媳亲自检验过的，每一颗都是精心挑选的麦种。而且此次事关2家的结盟，又涉及民生大计，乔家无论如何都不会在这种事情上开玩笑。而且依儿媳看，这麦种颗颗饱满，没有坏掉。这种子虽然不是烂的，但是它浮起来了。呸！居然是熟的！熟的，这种子就是熟的，熟的。这熟的种子如何播种呢？容我看看。这种子生熟难辨，就要让百姓辛辛苦苦播种下去，它麦种就不发芽。百姓肯定以为伺候庄稼不够尽心，由此错过了播种季节。这粮荒倒比今年更加严重了。民以食为天，各位，这多大的仇恨呢？啊！他那什么心呢？这种不出粮食啊，其心可诛。我看这燕州到我们魏国，祸害百姓来了。今天定要给我们个说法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这麦种可是国之根本。给我们个说法。都说燕州的麦种好，万一以次充好，岂不苦了种田的百姓吗？这麦种蒸熟再晒干，若不仔细分辨，确实不知生熟。是真是假，一试便知。看，有浮起来的。你看，就是熟的吧？没错，都是熟的。这种子都是熟的，这不可能啊！已经熟人不知啊！祖母，各位叔伯，我伯父虽然糊涂，但姿势体大，他绝对不敢贸然拿魏国百姓的性命开玩笑，此事绝对有误会。误会？啊？还好没有战事，如果有战事呢，粮草先行。到那时候百姓吃什么？士兵吃什么？啊！乔族心思何其狠毒！说呀，连年粮荒，再有征战，现在该怎么办呀？要不然我去求救南军。魏家二郎，南军也未必会救我们。如此祸害我魏国百姓，今日必须给我们一个说法！你要给我们个说法！你要给个说法！与君来到魏国，处处谨慎。和我一样，你们这么多人欺负一名女子啊，一名闺阁女子，对于前庭政事能有什么关联？我看啊，是乔越自作主张。祖母，此事兴许是有人在其中构陷，还请祖母明察。还查什么？事实就摆在面前，你还想狡辩？这未必是燕州送来的种子。这明明就是燕州送过来的，还想狡辩？就是你们燕州使者呈上来的，还能有错？如此蒸熟的种子来骗老百姓，是何居心啊？祖母寿宴吵吵闹闹，成何体统？闭嘴！侄儿，都熟的，此事我已知晓。那既然知道了，就把女军发落吧。这祖母寿宴，木偶戏没看上，倒看上了一桩悬案。我看，这是有人存心要我们魏家丢脸，
有何选？这明明就是巧女早有二心，想借坏种，让我们魏国遍地恶殍，不顾百姓死活，蠢蠢的恶毒。你笑什么？我在笑。如果你跟我说，这巧女要毒死我全家，我都信。但我绝不相信，她会坑害百姓。起来。祖母，先前在新都，巧女不顾自己的名声，助我重得民心，新都百姓心甘情愿主动服徭役。之后在排役，她不顾自己的性命安危，与我一起击退梁牙敌军。之后，又以燕州乔家的身份，说服当地的能人异士助我修渠。这永宁渠14年后重新运转，都是他的功劳。你们在场这些人，不能喝着杯中的酒水，却不记得他人的好啊！如果他想坑害百姓，不必如此大费周章，只要不帮我修渠就行了。所以此事，定是有人栽赃陷害。这麦种进于郡之前，定是称过重的。晒干的麦种，要比生的麦种轻一些，所以是否被调包过，一称便知。来人，称重。这女君与男君夫妻一心，自然是不会被刺的。这麦种若不是入库前出的问题，那便是入库后出的问题了。这粮库，不知是由谁负责呢？难道对南君别有一心的，是另有其人？哦，照玉楼夫人所说，这事儿不是巧女干的，就是魏延干的。嘿嘿，热闹。主公，还成吗？侄儿，此事儿既不是巧女干的，也不是魏延干的，你得向各位宗亲给个交代吧。就是，一定要给我们一个交代。怎能如此对待我魏国百姓？主公，一个是女君，一个是表兄，你当作何选择呀？哎，使君虽然兄妹，但是和主公到底不是亲兄弟。不可徇私包庇呀！